哎，破红莲，我跟你说，这可真是要过年了，谁家都得过日子，你这钱不还真不行啊。红莲哥，你看我的老大不小了，我得交女朋友了，你光一个包就满的没钱了。红莲哥，你不还我钱，我拿什么还别人的钱啊？是不是啊？不是，你倒说句话呀你。对呀。